妖兽啊，亚克屏障又整出新花样了。今天我们来一起看看亚克第六集到底怎么样。话说这天防灾队发现深山里传出异常磁场，于是便立刻前往调查。而在调查到一家旅馆时，食堂中却从老板和店员的表情上看出了一丝蹊跷，于是便故意留下点餐，想调查到更多的线索。可就在这时，食堂中发现店员居然跑了，接着三人就立刻追了出去。而在追赶的过程中，优马突然被绊倒了，他抬头一看，竟然是亚克给他指路呢。接着优马就发现了店员的行踪，随后三人便追到了一件杂物室。在这里，食堂中发现店员正在鬼鬼祟祟地制造着什么，见有人追来，店员慌乱中竟然直接现出了原形。见此情况，食堂中立刻上前将其制服。面对询问，店员也说出了自己的身世。原来店员是来自克洛克星的克洛克星人，早在16年前，克洛克星人随着同伴一起来到地球采集蘑菇，试图利用蘑菇产生能源造福自己的星球。可没想到在返回母星时，同伴竟然将克洛克星人遗忘在了地球上。绝望的克洛克在流浪了几天后便晕倒在了一家旅店门口，而恰巧在这时，克洛克星人被旅店老板娘发现。老板娘不仅没有嫌弃他，还将他带回了旅店，换上了工作服，将其收留了下来。接着克洛克星人就化作一个名叫龙马的地球人生活了下来，并收集各种垃圾来制造蘑菇飞船，希望有一天能再次返回母星。虽然优马被克洛克星人的悲惨经历所感动，但理智的食堂中却并不打算相信他，并执意要将其送进派出所。而就在这时，感受到异常磁场的夏贡突然破土而出。因为夏贡是食肉怪兽，所以在见到一帮人类后，夏贡又马上召唤出了另一个同伴。眼见一帮人要成为怪兽盘中餐，亚克立马变身优马。亚克上来先是一个兔子灯鹰，接着又是骑驴打马。然而正当亚克打得起劲的时候，却被另一只夏贡给射了一脸绿色粘液。下一秒，夏贡直接抓住亚克的胳膊，对着其腹部狠狠地猛锤，接着再将亚克甩给同伴，并狠狠地背景飞了出去。眼见夏贡要对自己下死手，倒地的亚克立马手搓屏障挡住了夏贡的光线攻击。接着亚克将屏障抛向空中，并跟上一发八分光轮，接着风上光轮当场就将夏贡给劈成了八瓣。可就在这时，夏贡二号死死地牵制住了夏贡，接着夏贡三号再次破土而出，见打了半天又是一打二，亚克直接化身着日装甲。并以拳将夏贡二号给打出去几百米远，但很快亚克就被夏贡三号给死死牵制住。接着夏贡二号就趁机接近旅馆，并打算将人类全部吃掉。而就在这危难时刻，为了拯救帮助过自己的人类，克洛克星人正驾驶着自己制造的飞船狠狠地撞向了夏贡，来了个同归于尽。在见到这一幕后，怒火中烧的亚克直接掏出了虎目剑，在消灭完一只夏贡后，亚克直接吞去装甲，并用严肃的眼神盯着夏贡。而见亚克生气了，夏贡马上灰溜溜地逃走了。战斗过后，就当大家都以为店员龙马死了的时候，人家竟然奇迹般的死里逃生了。